冰激凌吧，宝宝，我的最爱。这是什么冰糕？在车车里，宝宝，在车车里，你们可以去看一下，宝宝，在车车里啊。你们那边冷不冷啊？不冷，宝宝，不冷，不冷。28号链接。哇，贼冰！你们那边冷吗？马上过年了，我感觉我们这边到春天了，真的，我感觉到春天了，外边。我昨天晚上去跑步的时候没穿羽绒服都不觉得冷，宝宝，什么概念？有可能我太热了吧？为什么叫妹妹？个人能力的问题，宝宝，要不然说妹妹只能当助播。哇，好好吃啊！冰激凌，宝宝。喜欢吃的话可以去看看28号链接，宝宝，看还发不发啊，宝宝？我不太确定。28号链接不发，不发。广东穿短袖。这个冰激凌如果没吃完的话要怎么放？放到冰箱里，宝宝，切一片一片一片放在冰箱里，宝宝。这 L 宝菜单。你们可以去拍一下，问问发不发货，如果不发的话就得年后发了，宝宝。1号链接发吗？发，宝宝。1号链接正常发货，今天拍，宝宝，今天拍，然后呢排单发货，宝宝，大概2个太阳左右，宝宝啊。芭乐吃吃，芭乐，芭乐吃点。千层肚好吃吗？好吃。千层肚好像可以发。千层肚。哇，好爽啊！妹妹，给停了是吧？给你妈妈。想看你吃火鸡面，吃不了。我吃不了火鸡面，所以我只能吃微辣。我要能吃火鸡面，我就是中辣了，宝宝。是。如果这么大吃不完怎么办？放冰箱里冷藏起来，宝宝。我冰箱里20个冰激凌，宝宝，都冷藏了。拍有骨的宝宝，拍有骨的啊。拍1号链接第3个选项，宝宝，瓦味鸡脚，千万别拍错，宝宝。性价比高、回购率高、复购率高、好评率高的就是我们家的1号链接第3个选项，宝宝，超新鲜，没有任何添加剂，没有任何防腐剂，没有任何科技与狠活，宝宝。大家如果爱吃点辣的话，可以放一说，首选微辣加重辣度啊。链接的火鸡面好吃不好吃？好吃啊。甜辣口，没有那么辣。可香了，宝宝，拍有骨的宝宝，拍有骨。尽量冷藏啊，冷藏不拆封10天，冻上了以后再化冻，口感不太好了。是的，宝宝。拍微辣宝。先换宝下单。没有油，没有水木。微辣螺蛳粉、中辣火鸡面、特辣是干吃小梅辣，宝宝。什么时候发货？2个太阳左右，宝宝。大家如果爱吃点辣的话，可以尝一尝。因为现在吃都很香，宝宝。对的。骨头分都可干净了。之前挖的吃那个是什么？哦，一会儿给你吃，宝宝。先小宝下单。粉粉的那个是吧？苹果汁停运了。是的，苹果汁停了。现在车车里能拍能发的宝宝就是鸡爪和热情果，还有烤酸奶。对，烤酸奶可以。烤酸奶可以。妹妹在后面吃。美甲是金色，宝宝是金色。烤酸奶啊，烤酸奶你们要是想吃的话，拍原味儿，原味儿特别好吃。如果你爱吃榴莲，拍原味儿加榴莲味儿。就是那种奶片的味道，而且它很脆。一看就是猫眼，是金色猫眼。粉底液在车车里啊。宝宝，粉底液可以看一下车车。可新鲜了，宝宝。嫩嫩的，香香的，是的。菊花有点脏兮很正常吧？你这样冲下来，正常，宝宝，正常。我们也有那个时候。你可以尝尝，没有酸。感觉你俩好像，因为我俩是亲姐妹，都长得很像。可以发，宝宝。
鸡爪正常发货。